老虎悄无声息地朝黑熊靠近，准备趁黑熊不备给黑熊致命一击。可此刻老虎有多嚣张，结局就有多狼狈。就在老虎准备扑向黑熊时，黑熊猛地转头，把老虎吓得魂飞魄散。黑熊看到是森林之王老虎，并没有选择逃命，而是开始对老虎展开一场猛烈的生死追击。老虎被黑熊这气势吓得狼狈逃命，可黑熊并不打算就这样轻易放了老虎，而是一副要跟老虎一决高下的态势。在暴怒的黑熊面前，老虎像极了干坏事被抓现行的怂包。在黑熊的攻击下，老虎节节败退，狼狈躲闪黑熊的攻击，毫无与黑熊硬刚的勇气。每当老虎试图窜进树林，就被黑熊气势汹汹的逼退，根本不给老虎离开的机会。在黑熊的步步紧逼下，老虎仓皇退入水中，落魄到了极点，黑熊才心满意足的转身离去。